2024中华职棒选秀会，张育成成了富邦的状元郎，而吴念庭呢，则是被台钢挑走成了榜眼。首轮其实没有太多的意外，不过在第二轮，富邦是蓝湖选走了在台钢自主培训的张毅。张毅在受访时就表示，当下自己其实也吓到了。 我个人也蛮吓到的。2024中华职棒选秀会，张育成成了富邦状元郎，吴念庭也被台钢挑走成了榜眼。首轮名单没有太多意外，但第二轮第一顺位的富邦抢先挑走台钢自培的张毅，引发各界讨论。但雄鹰总教练洪一中却看得很开。我们在选前也有听到一些风声，说富邦可能在第二轮会选张毅，能够让中华职棒更好的因素，我们都欢迎啊，所以。 不管是张育成也好，不管是张毅也好，去哪一队都没有关系。但是我们可以肯定的是，他对中华职棒是加分。下半球季就要由绿投蓝的张毅，对于外界质疑他的伤势恐怕影响身手，张毅也做出回应。我对自己的身体状况很有自信，因为我都在二军正常出赛，也没有感到伤痛，而且自己也可以丢到150公里的球速。说真的。 如果真的受伤的话，我不可能会正常出赛，对吧？如果是真的对到台钢的话，我可能要跟念庭神拜对决，因为从小学、国中、高中、大学、职业，最后是队友，可是来到台湾，可能缘分只有到虚而已吧。从国中毕业就赴日留学，多年后再度回到台湾打球，对他而言反而又是一次离乡背景。回到台湾就真的回到家里，只是。 给我的感觉，我好像又回到国外的感觉，因为家人都在日本。带着家人的祝福，张毅感谢太太愿意支持他回到台湾，在他的故乡展现球技，为台湾棒球尽一份心力。华视新闻杨志富综合报道。